器运转发出轰隆隆巨响。这样一间水泥厂一年就排出300万吨二氧化碳，相当于70万辆车的废气量。不过女生想要变漂亮，这些废气未来却可能派上用场。水车轻轻摆动，这一片青绿色的水其实就是微藻。运转原理靠的是这个5层楼高的机器，把工厂排出的二氧化碳全收集起来，就可以准备回到实验室进行养殖。这里就是台泥的实验室，刚刚萃取出来的很高浓度的碳，这样子灌进去就会变成微藻的养分，而这些微藻的养分再萃取出来，就可以变成比较高单价的保养品。真的是把垃圾变黄金，这一根根比人高的管子里头全是虾红素。再透过显微镜仔细把关，等法规允许后，这样的产品从眼药水到保养品商机上亿。地方啊，确实造成了这个非常多的这个家庭啊在这里就业。不止环保，16年来的马拉松工程也算完成前董事长辜承允的最后心愿。未来的规划设计20公顷的大型户外微藻养殖场，进行微藻固碳加值的运用，可以为台泥贡献4800公吨以上的碳减量。除了台泥，几十大企业跨足早有先例，像是威刚也在今年布局冬虫夏草产品，正旦通讯门市增加贩卖保健食品，台塑台盐更早就开始保养品业务，就希望带来更大效益。东森财经新闻刘志章、吴翔、沈玉腾花莲采访报道。